另外还有一个作品是林怀民老师非常非常推荐的，我们刚刚讲的他美国现代舞教父 Beauty Jones， 他的作品也非常的跟社会时事非常非常的接近。对，那这个作品，可能在节目播出的时候他已经演完了，但是我们一定要再拿出来介绍的原因是因为，非常感谢林怀民老师的协助与帮忙。那他得知到我们要邀请 Beauty Jones 来到台湾演出的时候，就马上加入我们的行列，为我们宣传推荐。那这个舞团是我们其实一直在看，我们在春天艺术节从2009年开始，我们就推动了舞蹈计划。现代舞可能是所有表演艺术类别里面大家觉得最难了解的，但高雄其实是现代舞的推手之一。我们有左营高中舞蹈班，你想得到非常多云门的舞者，台湾知名的编舞家吴亦芳、布拉瑞扬都是左营高中出来的，所以我们希望在高雄让观众喜欢，更喜欢舞蹈。所以我们邀请过 Pinabosch、DVA、Play 朱卡。对。那这一次我们从欧洲转到美洲，我们想要找一些美洲的编舞家。第一时间我们就去询问了 Beauty Jones， 他7年前来过台湾。那这一次他愿意再来，而且专程亚洲也只在高雄演，带来的是我们把它誉为是他半自传式的作品，叫《故事时光》。好。I dreamed of the old house I grew up in on Miller Road. I fought then, and I'm thinking now. Questions about the difference between listening and hearing are germane to this work. Questions about the difference between looking and listening are germane to this work. Questions about feeling and remembering are germane to this work.Questions about observing and understanding are germane to this work. Beauty Jones 他的大师地位其实就几个记录就知道，他得过好多次贝斯奖。对。然后他又是我们刚刚提到，他是第一个登上 Time 杂志的舞蹈家。但他还有很多很多其他的奖项。林老师就直接说他。我非常崇拜他，对，这也是让我们感到非常惊讶。老师竟然愿意说出这句话，对，可不可以先跟我们介绍一下 Beauty Jones 这一位伟大的舞蹈家？其实 Beauty Jones 先生，我自己一直也非常敬仰他。那我敬仰他的点是在于说，大家如果读过他的故事，就知道他本身有一些他有艾滋病，然后他还是依旧很认真的继续在创作。在我们的记者会上，林怀民老师是用一个形容词在形容他，就是他不断的突破，不受限，不断的超越自己。他说在他们这一辈的编舞家里面 Beauty Jones 先生大概62、63岁了，他还持续的在创作。那当然他得过了官方的奖项，像甘乃迪，也得过了民间的奖项等等，这都是已经备受世界肯定，不用多说。但我敬仰他在作品中，我们可以一直看见他对于社会的关怀，对于生命的关怀，还有那种很让人可以感动的诠释方式。他这次在故事时光里面就选了70个片段。对。那最特别的是这些片段其实都包含了他自己对于社会的关怀， 对于这个世界的世界观。没有错，其实他这一次的作品当中演出的时候是70分钟，70个片段，一个片段1分钟，他自己讲故事搭配舞蹈。对，我们刚刚看到就是在那个舞台中间讲话那位就是 Beauty Jones 先生，那他这次也亲自来到高雄，他会这样演2场。那在 Beauty Jones 舞团里面，现在还有一个台湾舞者，他叫刘艺霖。艺霖在跟我们分享的时候，他就说其实他们为了这个作品是有300多个片段，所以每一次演出的时候，他就从这里面抽70个片段，
所以在高雄演两场的70个片段，很有可能都不一样，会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可不可以大概跟我们分享一下这些片段大概在讲什么呢？我记得我看到那个脚本的时候，因为我们需要做字幕，所以我们会先看到这个脚本。嗯，有的片段很简单，就讲他出门看到一只狗，看到花，看到草，他的感动。嗯，有的片段讲他在生命中，他跟一个他的朋友坐在咖啡厅里面在聊天。嗯，当然有些片段是他看到社会的现象做的解读，他的生命里面遇到疾病，遇到种族歧视等等的时候，他所感受到的反应，对，都有在里面。他是一位黑人，对，他是一位黑人，所以就是在这些他生命中的点点滴滴都有。那其实我自己印象最深的一个片段是，他那个片段在讲他跟他的女性朋友在看 A 片，嗯，然后在看 A 片里面发生什么事情，这样短短一分钟，我就会觉得非常的有趣。所以其实我们也只看到一点点，翻译了一点点，我们也还没看到全部140个片段，我们自己也很紧张，因为马上翻译出来打字幕。对，所以舞台上会有全裸的舞者吗？会，他在舞台的我所有看到的片段中，但我不知道这些片段在我们的两场演出会不会抽到，会不会呈现他的全裸舞者。我看到有一幕我觉得非常的画面很漂亮，它是一个全黑的画面，一个男舞者一个女舞者全裸在舞台上滚动，嗯，但是那个画面非常的美，你不会觉得全裸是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嗯哼，对，嗯哼，所以值得大家来看一看。真的，而且两场演出非常有可能不一样，其实不是非常有可能，是一定不一样。所以我们自己也非常紧张，我们要赶快把字幕都翻好。他两场演出是完全不一样的，他但是资料还在送到我们手上。嗯，对，好，我们刚刚其实讲了这么多精彩的国外的作品，台湾的作品也非常的有看头。对，没有错，在我们的艺术节里面，台湾的作品也是我们非常关注的。嗯哼，那其实在春天艺术节里面有一个我们非常希望分享给大家知道的，叫做歌仔戏联合制作。嗯，在这个，怎么说联合制作，在这个艺术节里面，其实我们一直努力希望为台湾留下更多美好的艺术。嗯，歌仔戏就是一个我们努力尝试的。歌仔戏其实现在在台湾也大概只有在高雄才会有这么大的市场，因为我们每一年呢会选4到6个团队，嗯，这4到6个团队是用征案的方式，征案选出来以后，不管是新作或是旧作，我们都会安排一个老师跟着剧团工作，每个月召开一次联合制作会议，跟着剧团工作的内容包含文本、唱白、导演、编导、呈现的方式，还包含老师们要帮我们管到行销、票房。然后里面我们也请到了国艺会的我们的陈景腾总监，还有王友辉老师、王星星教授等等非常台湾知名的李茂贤老师，传统艺术类的老师，他们每个月就聚在一起，然后你就看到这些歌仔戏界的天王天后被老师们这样教训，说为什么票卖不好，你们怎么没有努力行销，为什么剧本写成这样。大家非常用心的希望在这个联合制作的过程当中，为台湾创作出更多更棒可以留下传统也创新的歌仔戏作品。嗯，你刚刚提到王友辉老师，其实他创作的其中一出叫做《安平追想曲》，想曲也会在这次的高雄春天艺术节演出。对，没有错，这一次我们歌仔戏联合制作里面的一个其中作品就是秀琴歌剧团的《安平追想曲》。嗯，这是一个很棒的故事，很美的故事。嗯，孩子来来去去，难分难离。日头起起落落，日子消失。海里声声句句，欢喜相比。生活过去。
刚看到的是秀琴歌剧团的《安平追想曲》，其实细细看很感人，非常感人。而且这作品当中，其实它的唱的部分，它是新调，所以比较不像是我们之前听到的歌仔戏。然后它有做了一些改编，那我自己在解读，我觉得它已经有一点点走向音乐剧。那我非常喜欢导演跟编剧他们在中间用一个方式，他们把这个《安平追想曲》里面故事里面的这个姨父子这个女生，对这个混血儿女生，对她后来是被一个歌仔戏戏班收养，跟着这个戏班去到处的去演戏啊走，然后拉出她的故事走线。那其实在这条走线里面，默默的我们在里面看到一个台湾歌仔戏班的发展，也是台湾歌仔戏发展史的一个小小的缩影。那这个作品里面其实非常跟大家推荐的是它的影像，那影像也是我们国内知名的得过奖的一个设计师叫王义胜的作品，它的影像非常的美。那在歌仔戏作品当中有用这么多投影技术的其实不多，非常少见，非常少，在内台里面其实也算是不多。对，那还是以实景居多，可是你看到这个影像跟作品搭配的会让你觉得好美好感动，然后有一点点那种淡淡的沧桑啦，但是却又会让你觉得这个故事很深入到心里面。对，好，其实这个故事就是从那个《安平追想曲》这首歌的故事在延伸去写的。 对，就是这个台湾的女生爱上了外国人，对，生下了一个姨父子，不是姨父子，生下了一个孩子，对，他就是一个混血，然后到戏班，对，到戏班里面去发生了种种的事情。对，没有错。对，其实当年在演的时候也还蛮受到大家喜爱的，而且非常的轰动，所以我们希望他因为这个制作的成本可能对剧团来讲是非常大的，那我们希望它能够在春天艺术节重现，我们也尽过一些努力。对，因为其实还是有非常多的观众朋友希望再一次看到这个作品。对，那我们也邀请全台湾喜欢歌仔戏的朋友，这么多歌仔戏的作品值得你每个礼拜都来高雄看。你还是要做广告就是了。对啊，一定要。其实在我们春天艺术节创作在筹划的过程当中，每年我们对性别都有一个讨论。对，那今年我们邀请了镊子。是，其实大家支不支持多元成家，或是大家怎么去看每一个人的性别认同，这都是每一个人自己的自由观点。